北门区长赵明宝甲主笔陈秀坚甲工作人员，由着玉港里长陈来成的率领之下，来到宝泉河来进行封尸。北门公所每年拢会安排封尸宝泉河，并借着机会宣导三日除粮、防灾地图、甲一封信疏散撤离的重要性。甲1991报平安专线等等的防灾资讯，希望强化民众自主防灾的能力。即阮北门区咧，拢总个保全号有50米号，吼、哦，有50米号，吼、哦，咱即玉港遮，吼、哦，有诶保全号就9号啦，吼、哦，吼、哦，咱玉港里，吼、哦，即、这个地势真低，吼、哦，对咱即个保全号，吼、哦，做一个叮咛甲交代，啊，转达相关吼、哦、一寡防灾，吼、哦。诶，资讯吼，互因会当做一个参考啦吼。区长赵明宝表示，北门区位置风头水尾，地势较低，加上熊熊落大雨、甲海水倒灌等等的因素影响，是台南市引水的重点区。面对灾害风球，每一个人拢要有防灾的准备。万不哩，若真正有积水、淹水，吼，爱当对咱家己吼性命财产哦，安尼较紧来做一个防范吼，减少咱这個。财产甲生命的损失啦吼，所以咱今仔日吼陆续一日吼，拢会做一个提醒甲防事啦吼。即次除了防事、保全好之外，嘛为着独居长者来庆生，并传达市长对长辈关心，祝福每一位长者身体健康、食饱饱，搁较大心，赠送着鸡卵糕甲伴手礼，同时提供相关的防灾资讯，场面欢乐搁温馨。咱咧新闻更新副北门采访报道。